约，这里是华语音乐时间。那今天雅宁要为大家安排的曲目呢，是一首合唱歌曲的音乐电视作品，名字叫《走进春天》。作品可以说把自然界的春天和人们心灵深处对于春天的向往，和祖国建设的欣欣向荣的春天融合在一起，把一种温暖的情绪传送到了我们周围。一起来欣赏这首《走进春天》。
美的音乐也需要有知音唱和才叫完美。伯牙子期的高山流水在现代人的心里呢，更像是一种安慰。雅宁知道春风满面皆朋友，玉米知音难上难的道理，但就为了您一驻足一回首之间的片刻聆听，我们也会不遗余力陪伴您在音乐世界里搜寻感动。试试看，来，真是不简单，真是不简单。刚听了一遍，看了这个随便写出来的这个小谱子，就已经能够这样随意的发挥。可以说很紧张，但是那个感觉很精彩，很过瘾，因为第一次吹这首歌，然后那么好的那个配奏，然后刚好有找到有一点点 R&B 的味道，是我最喜欢的吹萨克斯风的味道。哇，几句就已经显出了一个大家的风范了。那么，我知道其实。你不是学音乐的是吧？你是学？我是学心理的哲学，还有economics 经济学。哦，那真是了不起。那么我觉得音乐还是最说明问题的。欢聚，我觉得唱的真的很好哎。是吗？还有一点特别有印度女孩的那种妩媚的感觉。那么请老师来评判一下，到底怎么样？我觉得唱的挺好。名字叫李亚梅，哦，长得非常的漂亮。那么我也是同样，请你检验一下她的这个歌唱的好不好，能不能够听懂。而且我知道古巴有一种舞蹈叫做 salsa， 是不是？对，会跳吗？一点，一点点。那么好，一掌是几月？Dimmi della bella, dimmi della santa, e questo è chito nero sambore solo su in balsa.Y es por con que dure mano, que respira vive dejando, y que recuerdo la hace llorar. Una canción que vive entonando, de su dolor, de su propio llanto, y seré suya venar. La tierra te empuja, de rayos llegar, la tierra suspira, si no debe más. La tierra donde naciste.
Thank you.